The sound from my mouth is a rap you hear. No village deep, no mountain to high. Reach the top, touch the sky. You try to diss me cause I sell out. I'm making techno and I am proud. Chupala! No 感谢靠地一点送的东方日出，东方日东，感谢一转身大哥，感谢歌手的帕拉梅拉，谢谢哥，感谢拿铁哥。哎，都是自家哥哥，自家对这个落学有声的哥真是老杠，真的。我直播那一天刚开始来，他就来看我，永飞，别人网暴你，我不暴你，我兄弟，我挺你。我说哥，当时我都没有解释，我说哥，记得兄弟的一句话，来日方长，身边的是人还是鬼，时间长你就看久了，真正的好哥们儿，咱们慢慢处。直到今天哥一直还陪着我，这就是什么呀，哥认可我，认可这个兄弟。所以说在这互联网上，我因为说我八家人这么铁这么实在，我们就讲了一个情字，一个情字走面全网去破来。哎呦我的妈，哎打完打完了，哎呦我的妈，打完了，哎，这是谁呀？我让我娘给我唱个戏，您哐哐哐哐弄我，哈！跟常言说，您拆十座庙不拆一桩婚，大哥好狠心，把我丈母娘的舞蹈戏曲全给我关进来了，娘。妈妈，叫你哎，妈妈，今晚上咱俩陪戏来吧，你唱哦，我兄弟唱我唱了嫂，我唱你嫂子。那不行，我你那丈母娘怎么变成嫂子了？我不想当嫂子，我想叫喊丈母娘。哎呦我的妈！来吧，对你唱对戏来吧。你丈母娘说今天让想给你对一个戏，她唱半段，然后你唱个小苍娃，然后呢你丈母娘呢抱娇儿抱住你，然后待会儿的话我当娇儿抱住，然后我就叫娘，这个真是这样的。娘子，曲曲，我不会。娘。你唱吧，我听行吗，丈母娘？你唱两句。那你唱完之后，让他给你随便唱两句。我一见老母亲跪金殿，这儿的阳寿有几年呐？这一句。哇，他会的可多了，他刚才唱的，他啥都会。那个行。那今天就让你丈母娘好给你唱半段儿，好，抱娇儿直不住，悲声大放。抱娇儿就是丈母娘抱着女婿，不是，不丈不是，对对，不是丈母娘抱着孩子，就是这个戏曲的意思啊。来，没事，来家人稍长一点，好，义不云天，赶紧来点。哎呀，那个，我大娘当一对。
哎，好。丈母娘，我拿的这个弦子怎么样？怎么样啊？哎呦我的妈！西拉嗦嗦咪瑞哆，西拉嗦咪嗦拉哆啦，嗦瑞嗦咪瑞咪瑞哆，西拉嗦拉发咪来。噔噔滴个滴个噔噔噔噔噔滴个滴个噔噔噔噔噔滴个滴个噔噔噔滴个噔噔噔滴噔噔啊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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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啊啊啊！板胡，哎呦我的妈！你看你今天把你丈母娘逗的，你丈母娘这么开心。嗯，丈母娘都说丈母娘疼女婿，真他的控制没有。假如说我老朱真有唱的这么好的丈母娘。我天天我给你做饭，差点，差点，差点，演绎了，都走过了。他说他是业余的，真的是八戒哥哥，好听好听。你丈母娘真的是业余的，但是他平时就特别喜欢看你直播。哎呦，感谢。其实我们那时候我们俩没有成亲的时候，他就看你直播，他说你是个多才多艺的猪。他没想到我闺女嫁给这么有才的猪。我说妈，我嫁给猪你这么高兴？他说我当然高兴啊，我是猪的粉丝呀，铁粉啊。哎呀，妈妈，丈母娘，那今天那我老猪，我给丈母娘也送上一曲。哎呀，谢谢猪宝宝，谢谢你的猪宝宝，妈妈，谢谢猪宝宝。哎，娘，你喊我宝宝，人家心里真得劲。哎呦我的妈！叫猪宝宝，猪宝宝，哎，啥时间来我一对羊排？好，丈母娘，咱可不吃猪肉，吃猪肉啊，对，脂肪高。对，不要改改了。对，我呀，给丈母娘来上一曲唢呐，好，来上一曲《百鸟朝凤》送给丈母娘。愿丈母娘身体天意健健康康，开开心心，快快乐乐。谢谢我的女婿啊。哎呦，你听喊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欢喜啊，这有人我太高兴了吧。猪宝宝，啊！你看猪宝宝看见他丈母娘，激动的，这伴奏都找不到了。没有，我的慢练走。好的，妈妈。猪宝宝，啊，开始吧。好。猪宝宝现在也激动了。Ha ha ha ha!
丈母娘，等我，等咱们口罩过去之后，一定来我们这儿玩啊。猪宝宝，啊，你要到，要对我姑娘好一点。哦，好娘，我对你也好，我好好好。妈妈在家里多注意身体，该吃吃该喝喝，可别存钱啊，女婿有的是钞票，有空女婿给你买好吃好喝的啊。太谢谢啦。过年我回家呀，我准备给妈妈买辆车。哇，行，快点。奔驰，有人，你女婿要给你买奔驰车，行，喷成大红色，我也给我送，好，送一辆奔驰。这个老丈人的话，老丈人跟老丈人是老，我还有车呢。哎呦我的妈！跟老丈人弄辆宝马，不是宝马车。老丈人送一个宝马。老丈人对老丈人家里，给老丈人。宝马，老丈人送宝马。对对对，叉五，这越野，老丈人带老丈人丈夫越野，对，我全给开回家。送辆奔驰，对，行，给来，我好好炖点红烧肉。哎，不要红烧肉，我错了。又红烧肉，我不吃肉。哎呦我的妈！行，过年了，我给丈母娘买个牛仔裤。啊，哎，不对！哎呦我的妈！你丈母娘长这么大都没穿过的牛仔裤。对，叔傻话了，给媳妇买个牛仔裤，紧身的，好看。好的。哎呦我的妈！高明鑫，哥啊，那我就走了，咱们都关注陆明姑娘还有阿姨，开心就好啊。开心就好，谢谢啊，陆明，下次谢谢猪猪咱妈在。你给我打个招呼，我得换身鲜艳的衣裳啊！好，好的哥哥，好的哥哥，下次给我使眼神，我把我的西装穿来去。我们俩提前打个电话。哦，对，我是西装，我把我的今天是个意外，宝宝。哦，还有假发，我的假发打着摩丝，西装穿上，我显得眼睛气质了。丈母娘，我的猪宝宝，好，那我就走了，妈妈。再见，宝宝，猪宝再见，你的再见，猪宝宝。有人，可不要花心。哦，我听话，我听话，好。可听话啊！好。哎呀，我的宝贝，我的宝贝，这咋弄？这咋弄啊！我的老天爷，我的对，我的对，哎呦我的妈！Let me say yeah！ 这房子好了，哎，弄去吧！No！No！哎呦我的妈！哎呀，是这天天播着媳妇，现在都丈母娘都来了，我去这！哎呀，我在抖音里没有白播。哎呦我的妈！丈母娘还喊我宝宝呢，宝宝，还喊我宝宝，喊我宝宝呢，我去，哎，看兔爷也把丈母娘介绍给我了，哎，丈母娘挺喜欢我，也是我的粉丝。我打听啊，兔爷的妈妈在我这里粉丝团都十级了。哎呦我的妈！哎，八级，八级，哎，哎呦我的妈！这陆明的陆，生气了吧？怎么会？哎 ，Hello。
娘子，安静哥哥，刚才我见丈母娘呢，丈母娘，这是，见到了吗？见到了。我听说你今天晚上你娶了六房老婆。没有，他们骗我的。你娶了六房老婆呢？没有，宝宝，你可别听他们瞎说。我就才连一把脉，我就等你呢。我知道你今天官方有活动，我知道你在忙，就默默的等你。对对对，等你。刚刚那会儿他十点钟，就是他不允许连麦。我知道。十点钟以前不允许连麦。赢了没有？不是打 PK。就是官方推流，然后一个小时都必须要唱歌，他就只能唱歌表演才艺。哦。然后不能够连线，也不能够 PK， 就九点到十点钟。哦，没事没事，我看你的，我看你在我连你一下，你们见我就知道你肯定有事儿，我就那什么。然后还有几个妖怪老捉我，我当时我气了，我咔我给他关麦了。哎呦我的妈！你今天连一局，他们说他们，我今天一开播，他们就跟我讲，他说。恭喜，要我恭喜你娶了六房老婆。我还在想哦，六房老婆，那今天晚上猪哥怎么办呢？哎，别提了，哎，六房老婆，洞房灯一关都打我，都薅我头发，我关播了，我没给他玩，我不给他玩。那你不能把六房都放在一起呀、啊？谁知道呀？他们。我觉得都好像挺狠呐、啊，上来不是捶我就掐我，就是薅我头发。你不能把他们给放在一起吗？你放在一起那肯定啊。哦，对，那肯定就揍你了。没事没事，我带你，我想见你，想你呢，想看看你。是吗？我也是。我今天想带你们，咱一起出去四公哥才一局行不？行啊，可以啊，可以啊。看见没？熊宝是最好的一个，人家又看表情，又开心又快乐，还温柔。最主要的，看到八戒哥哥肯定开心呀、啊。长得是属于又美又漂亮的那一种。你都不知道，八戒哥，我刚刚我唱了一个小时的歌，我都好累好累了。可是我一看到你。别把爱你的人弄丢了。看见没有，听不好，看到没有？看咱俩这么在配吃醋了。哦，我怎么能吃这个小美女的醋呢？我关注你了，挺好，挺宝好，嗯，挺宝你好，你好你好。这个是挺宝，小达达是颜值歌手主播，达达呢是歌手颜值主播，都是歌手才艺局。听宝啊，达达呀，对我特别好，特别爱我，动不动特别好吃点醋，别看我面子啊。我不会让达达吃醋的。对，达达，听宝，达达呀，你也多。我跟永飞哥是兄弟，达达，你不要吃醋。我和听宝，我俩是属于。姐弟恋，姐弟恋，我俩不是。哎呦我的妈！哎，咱娱乐多了吧？吃多了，天猫也吃醋，他一吃醋他就笑。你看，笑了吧？吃醋了他。很难。吃醋正常，我们山西就是醋多嘛。而且我们山西的醋是正宗的啊。好，那我老朱再喊一个，再喊一个啊。好。再喊一个更美的，再喊一个大点的主播，大点的。哎呦，咱帮忙点点赞。No no no no， 来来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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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哎呦我的妈！哎，一次取六个，我的个妈呀，咋取的？你看都知道，都知道，你嗯嗯啥呀？嗯嗯。
不是，八戒哥，你回头给我个地址，我给你寄点腰子过来。我都烦死了，这个六个直接打我。啊，哎，这怎么事儿？哎呀，师傅连你来了，我给你介绍一个我的好兄弟。No no no no， 雷雷宝。玉帝哥哥，啊，女施主，家辉哥，又见面了，又见面了，阿宝啊，晚上好，八戒，太想起来我呀，上来给二位姑娘先打个招呼，都不理我，妖怪，主要是看到花姑娘，心里乱糟糟。师傅呀，我现在呀都挺难的，特别难。哎，八戒，你不知道我有多难，刚被达达给霍霍了。嗨，你这还轻的？今天晚上刚开播，一个团队六个女的，也不给我打 PK， 也不跟我讲话，上来就要玩我，要盘我，不是，你要嫁给我。洞房最后洞房了，六个人一块上，倒不是打我就是掐我，还扭我，还拽薅我头发，我太难了。还有这好事儿、你忙不过来叫我呀，咱俩一起上。还好事儿，他哪头都不分，光薅我头发，这是干啥呀？他咔咔咔拽。哎呦我的妈！你让他们松手，让他们薅我的。让他们过来薅我。忘了，那我的头也快了，也快了，也快了。哎，真好，来，两位娘子，玩一局。哎，太好了，表白局吧。哎呀，这有点挺难为情啊。表白太俗。求爱局吧！哎呦我的妈！哎呀，挺难受啊！来吧，开始吧，谁求谁？师傅，咱俩这一二三四呢，还是咱俩一组呢？咱俩一组，我觉得挺好，可以搞个那不行，那哪行啊？那我和师傅就今天晚上。今天晚上就难了，太难了，子弹打得咣咣咣咣。哎，对，打什么子弹？点赞。哎呦我的妈！那更打不过。啊，好像谁不难一样的，哎，难，这个难那个难，我老说这几天我一个都没有取着，我太难了，我给人说了。哎呦我的妈！刚不是一开播取六个吗？还没一个没取着。取六个，他们。不是爱我的，他要玩我，得到我。我主要是他们太主动了，不行。对，咱们的主动一点。八戒哥高了。来，开始，来。八戒，我们是一二三四，是不是？行，我和师傅一组也行。来，到底是一二三四呢，还是咱俩一伙呢？八戒，听姑娘问的吧。姑娘们，你们听宝你说，我都行，听你们的。哎呦，我不说，那就都喝起来了，一二三四吧。有人，好好，一二三四，要是不行的话，我和师傅我俩一组，我俩疯狂二人组，好久没合作过了，来吧，对，来闭麦吧。一二三四是不？好，闭麦。好。哎呀，八戒，那个不热乎，那个。你干哈热乎啊？闭麦。我现在家庭好，纯都喝纯奶。我们一二打三四啊！哎呦我的妈！七八个，有好多歌手爱上八戒呢。为什么爱上八戒哭了呢？谢谢发哥的灯牌。哎呦我的妈！闹心。来吧，兄弟们，咱们哥几个，我说真的，
我和师傅好久没见了，兄弟们，我俩呢就属于就是一种也属于这个也是个组合，灰飞烟灭。来兄弟们，咱一起玩玩歌。感谢桂林哥，谢谢桂林哥，感谢南铁哥，谢谢南铁哥，谢谢哥，谢谢南铁哥送的礼物，谢谢哥。破嘞破嘞破嘞！感谢哥，感谢哥。对，咱们就是一起整整。其实怎么说呢 ？PK 呢，就是它就是一个段位。你就比如说你不 PK 的话就不好玩。感谢咱们我为你狂，谢谢医生的那个给咱们给送礼物的点点关注，兄弟们点上一波关注。我老说天天嗓子喊了，其实我直播并不累，喊了累。我一看大哥送礼物的哥几个，就想给你涨点粉，点点关注啥的。谢谢青哥一看，谢谢快快乐乐大哥，谢谢哥。来哥几个兄弟们，老规矩，老规矩，兄弟们，咱不整多，咱也不说咱散票前行，大哥后断后。咱们大哥想要关注的哥几个，咱给大哥点关注；想连小主的大哥，咱给大哥连小主。感谢六月有声哥，谢谢哥，感谢哥，感谢哥，兄弟们来。咱散票前行，散票前行，大哥断后，兄弟们，什么叫散票？每个人咱不用血花多米，每个人都尽一份力打出这个。感谢 GM 哥，感谢 FOX 大哥，感谢大哥，出破了！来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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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来来，一段我的风格的麦送给你们，干嘛？呀呀，哇！这个哈，那好，给三 W 刀断情笔刀 C O M。耶哈，对，好，对，我立你打个哈，这个宝贝。今日我再次提笔，往事我不再想起，忘掉，只是我自己斩不断的情丝。回忆，我逝去辉煌，现在我无处彷徨。海上，我刚才上鱼看到我的丈母娘，走过这丈母娘，看透这太疯狂。为谁？他唱戏唱的让我唱的我心发狂。时间太好了，挥手这太美了。再见，这今晚媳妇今天娶的太值了。希望还娶六个，把这这玩六个，奈何六个他们一起都是干才艺的。曾经。这去夸雷萨，爱你，我的看他的黑大，为你，大哥这局咱们一定守住了，真心，欢迎大哥，爱情，欢迎大哥，为你，这个大哥来的真的好的好洒脱，不要，看我二哥来了，当错，还是二哥来了，对你，这个大哥的关注咱们点点点关注了，当初，像二哥呀，占据，这打工人，让我，他打工神。咱们今生只为咱们家的八家魂，你说快爱你，这好大哥为你，亲大哥背叛大哥的模样，咱们说句话真洒脱，感谢咱一生有你，时光我就爱你，往事我爱你之后，然后我再抛弃你，忘掉收起干啥呢，人生请大哥关注，咱们点上点上吧，想起后扑了大撒，把你干得了好呢，不想干得了好呢，完了感叹，哎呦我去，世间那怎么的了，人心这局我不说说，我一定是个第一名了，还剩你看这气质，陪我看这形象，独自咱们这一局咱哥几个小礼物咱都上一上，人生干得了破他，谁能干得了破K一人。感谢一生的爱哥，谢谢哥，谢谢哥，就是我能念你的名字，我能给你们练练差不多，兄弟们，这是个境界，这是个文化高度的境界，文化太高的境界，一般的境界，看着老抽上华子唱北郊，我兄弟们，我这么值钱吗？兄弟们，我没猜错的话，我都一个多礼拜没有见过华子了吧？哎呦我的妈！不是这个那个。别拿咱的感情用华子来衡量，咱不整别的，兄弟们，咱哥几个美，感谢小白白，感谢白白，感谢品茶哥，哥感谢品茶哥，哎，谢哥谢哥，哥几个，咱们能丢过千纸鹤，能丢过三元的五元的，兄弟们，咱们这就是能力，咱就这就是魄力，咱们可能不能可别扯华子的事，扯华子我都不知道，我都忘了是这礼物里面还有华子，我日的，对，哎呦我的妈！我都忘了，还有刚才就说
这个什么是上面叫他送华子吧，我都忘了抖音礼物还有华子。正常点，那不喊麦的，那不喊麦，喊麦喊出气质。这一局要么我和我师父我俩，要么我俩是第一，要么我俩是第二，我俩在一起，在一起才有效果。感谢，谢谢桂林哥。要么我俩就全赢，要么我俩就输，这局就这么简单，兄弟们，就这么简单。别整那等会一二三四，我和达达我俩赢了，他俩三四，那就尴尬了，兄弟们，那就尴尬了。师傅给我表白，我不要他。哎呦我的妈！你再喊一遍，没词了，兄弟们，我那是全是临场发挥，兄弟们，全是临场发挥。再喊一遍，那行，我就顺便感谢桂林哥，谢谢桂林哥，来。三 W 刀断情笔刀 C O N。今日我再次提笔，往事我不再想起，忘掉，这是我自己斩不断的情，是你回忆，我是一辉煌，现在我无处彷徨，还剩，请让我们身旁再次多一个右帝王，走过，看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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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死不了好大，为谁？这嘚儿啪，这哈啦哈啦也放来打，时间，挥手，那么好，再见，这个咱们一起，咱们一起搞一搞，希望，啥都行，把这，这啥都行，奈何，咱们这一局我就这些，咱们怎么就行？曾经，差不多，爱你，这真洒脱，为你，我这一局我就告诉你，说实话，我就不动了，哎呦，真是，这个。这个词是你们一般我整的嘛，他的临场发挥，兄弟们，临场发挥，临场发挥，兄弟们，真是，感谢小六哥，谢谢六哥，也是感谢一个，哎呀，奔跑，哎，谁兄弟们，欢迎我陆哥，好久不见，给我陆哥圈出来，感谢我陆哥，感谢陆哥，哎呀，哎呀。感谢我陆哥，去哪儿了？去哪儿了？我老朱想你想的我都做梦了都。感谢陆哥。哎呀，拉倒吧，拉倒吧，确实你们就是怎么有人说有时候你拉票一喊，你拉票吧，真的拉票吧，哎呀，有被这个就打 PK 了，要不拉票吧，咱一万多人，咱就说实话。对打 PK 一点价值都没有，咱说实话，兄弟们，你我有的时候直播也难，你不拉票吧，说你这贪玩了，你拉票吧，你看你这个你拉票吧，整的，哎呀，我去，谁？我的妈呀！这不是好大哥谁拦哥吗，兄弟们，给咱哥点点关注，不圈出来，圈出来，欢迎好大哥谁拦哥，义薄云天，回头是岸，哎呦你妈，感谢大哥谁拦哥，哎，我想你了。永飞，好，我也想你了。你最近去哪儿了？我最近工作挺忙，在国外呢。哥，我的项目养骆驼的活，你招收的怎么样了？放心吧，永飞，那骆驼我给你养的好着呢，还有鲸鱼。哥 ，I love you too， 我爱你。永飞，别说这话了，我也爱你。快快开麦，开麦，奖励去吧。好的，沈浪哥 ，I love you too。啊！义薄云天，哥，好，哎呀！也是狼哥，
他咋还哭上了呢？感动的泪水，激动了。项目有我好好的个，我骆驼弄好弄。师傅，没想到我跟婷宝凑了一对儿啊！不是不是，咱俩是一对，好像吧？咱俩是一对、啊、不是不是啊？咱俩一对儿，八戒哥。哦，不是咱俩一组，他俩一组吧？对。完了，八戒，我要忍受这种痛苦了。刚刚你说要什么？要给求婚？哎呀，想想都难受。求爱，求爱，求爱，对对，不是求婚，就哎，求爱。哎，那是怎么表？八戒，你为什么要这样折磨我？哎，我说咱俩意思多好，你非说整个什么一二三四，嗨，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我也难了，我。婷宝，我受不了这个、啊。那好，那就婷宝，你给我示爱吧。哎呦我的妈！我跟永飞哥表啊。不是表白，是示爱，试着爱，试着爱对方，把我当做你的易拉罐，不是，把我当做你的男神，帅又帅。哦，婷宝给你示爱啊、哦，就是说有多么崇拜你，多么想要得到你。玉帝哥哥，你向我示爱。八戒，你看他要我给他示爱，哎呀，都太难了，那怎么整啊？大拿，你为什么这样折磨我？嗯，好，那我先放点音乐、哦。认识这么久了，我的目的终于达到了。我你是第一个，就是我表白的男神。真的、啊、你是第一个我表白的男生。没事，咱家有工程，有骆驼，我给你买两个骆驼你玩，不是就是你养。我有工程。第一次你要负责哦。姑娘真好，行吧，我带一个特效好吧，我有点害羞。是最老实的一个。我先把脸给遮一下，这样子跟八戒哥比较配。来，开始吧。八戒哥哥。哦。你在吗？在。今天终于等到这个机会给你表白我的心事了，你都不知道我等这天等了有多久。你知道吗，我其实好早以前就认识你了，只是你关注不到我，也注意不到我。然后每天我就偷偷看你的直播，看着你在直播间精彩的演出，听着你那动听的歌声，那优美的舞蹈，早已深深打动了我。虽然我不知道面具下的你长成什么样子，但是第一眼见到你就深深吸引到了我。嗯，我当时就想着面具下的你即使是一个猪猪，我想我也无法阻挡我那颗炙热的心。你的那个大眼睛，那个大鼻孔，还有那张大嘴巴和那双肥耳朵，在我的心里一直都挥之不去，每天做梦都会梦到。你是那么的迷人，你看你现在戴的那个长发，我觉得更加的帅了，加上那一朵红花，我又爱了你多一点。我也不知道喜欢八戒哥的什么，可能是你帅气的外表，也可能是你多才多艺的表演。
也可能是你那个幽默的性格，但是我知道不管你是怎样的人我都喜欢。你愿意接受这个不完美的我吗？你愿意吗？没错，你说的对。 这个表白真用心了，真的。没错，确实没错。说的都是真心话。我愿意。当你说第一句话，我就被你的声音感动了。我愿意，我愿意做你的那头小猪，因为有我在你旁边，我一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安全感。太感人了，这是郎才女貌。哇，好帅呀、哦！哇，八戒哥好帅呀、哦！那个刘海好漂亮哦。要不然咱剃了吧，就那几根。哎呦我的妈！好，别留他了。哎呀，我的天哪！你被感动了吗？感动了，飞哥。就回你三个字，我也爱你。哎呦我的妈！那是四个字，好不好？啊，对对对，我也爱你。好 ，S me too， 不是 I love you， I love you too。嗯，英语文化学高、哎呦我的妈，厉害、太好了，师傅，我已经是个幸福的男人了，不用给我攀比了，师傅，我已经有家了。哎呦我的妈，你幸福马上就要来了，八戒。是啊，师傅，你来到你了，到你俩了。对，哎呀，达达刚刚说让我给他表白，我不能拿掉，我已经脸红了。哎、我得带个特效，不然我脸红啊！我陛下，你不用带特效，你挺住。好，来，说注意点啊，注意点啊！我的陛下，一千多年前我负了你，今天能够再一次与你相识，老天对我不薄啊！陛下，那个时候你留我没有留下，但是今天我真的想随你而去。为什么世间还有你我这样的孤男寡女不能够在一起？陛下，就在此时此刻，你就答应了我吧。从此以后，我要与你比翼双飞。从此以后，就让我去呵护你好吗？陛下，能不能允许让我守护你、爱护你？陛下，你不要伤心难过，陛下，就在此时此刻，来呀！干嘛呀？来！啊、来呀！不，陛下，他后边是床，去哪呀？师傅，他后边是床，他说让我来呀。哎呦我的妈！哎，过了，过，哎，睡觉呀。陛下，你来呀。你干嘛呀？等我，我去洗，我先去洗个澡。陛下洗，陛下洗。陛下，哎呀，陛下这是干啥呀？陛下，哎呦我的妈！陛下，你看我行不行啊？哎，陛下，陛下，哎，陛下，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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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陛下，这陛下比较暴力啊。
是不？一脚踹下床了。你太狠了，表白你把人拽床上去干嘛呀？急，因为我跟他说的是爱，难受，是爱是爱，别往床上带呀！哎呦我的妈，就是着急。哎呀，光说不练那是假把式，得来点实际行动。哎呀，师傅，我真该洞房我带着你去，我差点不然把我们玩死，我带你去多好呀！哎呦我的妈！你带着我把他们带到帘后面去。好好好，师傅的表白也是深情一绝呀，他们是真的，真的是，嗯，这是我看到的表白里，所有人表白里面，这个是最绝的，对对对，最热火朝天，最直接的，对，最接地气的，对。对，幸亏我按着了，我也不按着，我师傅只把衣服脱完了。我跟你说实话，我师傅能干出这事。哎呦，来来来来，那个师傅，咱们都表白了，才一局，看让他们回复你的心情了。哦，对，大大，人家俩还没有那个什么呢？对，师傅表这么好，你得回复他，到底是愿不愿意呀？到底行不行啊？给个话呀！对，我想跟你说一句话，雨滴哥哥。嗯，这辈子我最幸运的事情就是遇见了你。啊！太难了，我又绿一回。但我不幸的是，啊，你没能让我拥有你。哎，这还有机会。哎呦我的妈！咋还有反转呢？希望日后你能常常伴我的身边，然后我们能够有一个完美的结果。而长时间长了就腻了，你尝尝。真爱是不会腻的。好，日久生情。对，日久生情啊。日久生情，对，哎呀，还是换我来吧，还是换我来吧，唱啊唱啊，来音乐，来，我唱是吗？对，得配上音乐，对，嗯，唱来歌嘛，对，好，哎呀，这个歌这不好学呀。太难了，唱，哎呀，家人们，一个人只能娶一个，为什么一个人娶不了三个四个？哎，太难了。哎呀，八戒，凑合着吧。嗯，一个两个不嫌少，四个五个不嫌多的。对，七个八个也行。对，就是七个八个搞一窝的。对对对，来吧。哎，你看看多深情的歌曲，你听，陛下就是这个劲儿，大劲儿。寂寞就像一段旅程，我需要同行的人，你在某个时分刚好路过我的青春，以为你能爱我一世一生，曾经我是那么天真，爱你爱得奋不顾身，无怨无悔掏空灵魂，曾经是我最爱的人，今夜你要和谁温存，说我的吧，是不是在叫着别人轻轻吻他火热的唇，曾经是我最爱的人，今夜你在何处藏身，有没有想过有一个人还在默默苦苦的等，真浪漫，好听，就
就是这股劲儿。希望不管是曾经还是今后，永远都是我爱着的那个人。来呀！又来呀！你看吧。你咋那么爱上床呢？你咋？哎，师傅，你变了，你别急呀，你别急呀，你一急，我老朱，我想我都困了，我都。哎呀！师傅，师傅，你回来吧，你回来吧，这是妖怪变的。有人，你比我，你比我眼神、眼色都不好，你得了吗你？太好，太好，太好了。对，然后呢，大家唱的，等会儿咱们都唱一个吧。但等会儿我该到我给婷宝了。对对对。嗯，刚才婷宝的表白，真事儿。我要戴个猪头，我要不戴猪头的话，我真的扛不住。一个这么好的姑娘，哪怕是假话，听完之后，那都是一个人生中的美，美字。没有半真半假，杨飞哥。哎呀，值了，半真半假，半假的全忘掉了。我还说嘛，就刚才这首歌叫《曾经是我最爱的人》。深情了，还没有深情了。刚才是，刚才我说的英语 ，I love you too。这个婷宝是你们没有啊？我没说话呀，我刚刚没说话呀。哦，而说什么 me too，me too 什么？没有没有，你换听、啊 me too 就是他，你换听、啊。对，我也是，我也是。me too 就是我也是。哦，也是。me too 是我也是。I love 骨头是我爱你
俺拉裤子吐，我也爱裤头，他疼，不是爱你吐，不爱，嗯。师傅，我又学会了。那我你吐，那我也来一首。不是爱裤头，你吐，你吐，你吐。那一首愿你送给大家。啊，愿我，愿你。送给我的八戒哥哥，愿你。愿你三冬暖，愿你春不寒，愿你雨天有伞，愿你梦能安，愿你稳峨山，愿你心不烦，愿你时光冷缓，愿故人不散，愿你一生两人永相伴，无悲去有欢，愿你情有所依不孤单，烦恼都短暂，愿你匆忙脚步能放慢，不忘回头看，愿你此生尽心无遗憾，万事皆圆满。迷途不仅表白很深情，没想到唱的还如此的深情。感谢我媳妇翠兰，翠兰你别瞎跑，你去给丈母娘去薅草去吧。哎呦我的妈！有点，这姑娘，谢谢，感谢芷兰姐姐。师傅，师傅，得该到该到你了。我还得唱一个，那必须的嘛。那就给达达唱一首永恒的歌。哎，这首歌的名字叫《永远不要离开我》。哦，做梦去吧，动不动就往床上拽，谁能受了？来呀，哼，来呀，比我都狠，往床上拽，胆大。达达，我肚子，你听。你能不能不要离开我？你能不能不要离开我？究竟是我做错了什么？点燃一只寂寞，斟满一杯失落。我并没有你想象的洒脱。你能不能？给唱感动了，我老朱可真想去你那儿睡一会儿。八戒，炕都暖热了。好的，好的，好的，好的。永飞哥，你都把师傅带偏了啊！他带我，他比我都骚。哎呦我的妈！不是，不是，不是，他比我都狠。我动嘴，他动手，直往床上拽他。看来婷婷还是。
师傅和徒弟挺搭的。啊，对，我知道肯定是永飞哥带坏的。对，玉帝哥哥还是比较年轻啊。好的好的，客气客气，兄弟们，咱们都关注听宝，还有大大，还有我师傅唐三藏。哎，师傅，等会儿我老朱带你干干工程。好，好，好啊，我等着好消息。我这个我养的鱼现在可以打捞了，过两天咱就整一下子，感兴趣吗？我自己扛着网去。对，我还有，我还在那个沙漠里，骆驼现在也可以吃了，现在。嗯，哎呀，好，嗯，好好，烤全骆驼。对对对，行，大家都关注达达还有婷宝，那咱们走了，婷宝、达达，嗯，好嘞，好嘞，好嘞，好好好，再见，拜拜，再见，婷宝，哎呦我的妈，拜拜，玉帝哥哥拜拜，有事就拜拜，达达拜拜，好嘞，好嘞，他亲了三下，就是一人一下，看那个多理解我，理解我的女人，我再给你一下子，哎呦我的妈。感谢三哥，感谢三哥，你整的，你这太狠，太狠了，太狠了，哥！这么的，我把师傅、父在不在，兄弟们？这样，我今天晚上把这个包袱甩给师傅，让师傅给父母他俩研究个大活。我问他在不在？哎，师傅，哎，咱俩整个大活呗。啥活啊？啥活？这样，我有一个大活呀，有个妖怪，我老降制不住，他把我老朱给看透了，我就看透了，我一个人的功力目前降不了他，现在降不了他。行，他一出现我就说来呀，行不行？来呀，你刚开始你又先用语言给他打通消息，最后你再拽。你拽的时候，我就吃醋，我就装吃醋，妥妥的。对，我自己觉得。好嘞，哥，你喊他来，你喊他来，这个活咱俩一定得干好了，这是一个大工程，他还给我做生意呢，他真想给我做生意，死拉硬拽。对对，你就刚来，你就甜言蜜语就迷惑他，然后呢，你就拽。我就生气，我往要是后拽，外拽你往内拽，就是越不要脸越好。对对对对对对，好，嗯，好，啊，没开播，啊，忙，白忙我，没开播呀，哎，没开播，他改天我俩会会他，我弄不过他，以前我弄得可好了，一调戏一个准。偶尔他还脸红，现在他知道我的路了，现在不上道了。对，知道我的路，他调戏我，嗨，这整的就是取球了都、哎，不好搞啊，不好搞。师傅有没有发现，以前咱们调戏的姑娘，现在反过来弄咱俩了？你说的太对了，是吧？每一次遇见都是这样，哦，还没等咱开口呢，人家先说话了，来吧，对，要来了，嗯，哼。哎，这还给你甩眼神儿！我今天我都纳闷了，刚开播第一局，他也不给我打 PK， 也不给我较量，又上来，永飞，咱不玩了，我想结婚。我一听，我操，这狠呐！一个团队带了六个姑娘，就现场给我拜堂，就直接拜堂，拜完堂洞房，我不就有个梗洞房嘛，就脱衣服那个晃手机吗？啊啊啊啊！他们演老会演了，把头发都撕得乱乱的，我就说。洞房快动呗，别打我！他六个人上来骑着我，不分头的拽我头发薅毛。哎呦我的妈！所以说现在他们都变坏了啊、嗯！咱俩该换路了，该换路了，不能这么鲁莽啊！对，对，说的对。对，以后咱就装斯文，让他们造作。对对，咱就不讲了。一个不讲话，一个不吭声，就在那念经。哎，对，就让他们造作吧。嗯，看他不搭下茬，对，看他们怎么整啊？对，不搭那下茬都。啊，说十五分钟才开始呢。好，好，好，师傅，你几点下播？我在一点，十二点半，一点之前。咱十五分之后见啊！好，好嘞，咱俩妥妥的了，就高冷，妥妥的了。他再找一个人，咱俩就搁这念经。
问什么话？不知道，高冷，不搭理，思维对，不搭理他，不搭理，高冷。哦哦、啊，十五分钟后见啊，师傅。嗯，好好，好，好，配合好了。哎呦我的妈！我拿那本事出来，嗨，不知道什么叫做灰飞烟灭组合了啊！哎，师傅到如今比我老朱都骚，还说我骚，感谢咱们狂风大哥，感谢大哥。哎呀，嗯、啊，我现在我也是高高冷冷，高高冷冷一老僧，噔噔噔，他妈一僧能破我的炮。感谢，哎呦，行了哥，行了哥，这整的，哎呦我的妈，这大佛的干两 W 了，感谢哥，感谢哥，感谢哥，哎呀，这，你看，有脸我，有脸我，接个麦。